成语新闻。刚才引述过的“蜀道难，难于上青天”这两句诗句呢，是出自唐代诗人诗仙李白的代表作品之一的《蜀道难》这首诗。这首诗呢，气势磅礴，风格豪放，充分表现出诗人李白的艺术才能和他丰富的想象力，以及运用夸张的手法，以描绘出由秦入蜀道路上的惊险而奇丽的山川，以及那种不可跨越的磅礴气势。李白既写出登蜀道的艰难，同时亦都写出了人生旅程上面的困难，借此抒发壮志难成的悲愤。其后这首诗《蜀道之难，难于上青天》就被后人抽了出来，用作日常用语，形容一些十分之艰巨，近乎无可能达得到的任务或者目标。这句诗句用在香港这个畸形社会上，亦都可以套用来形容今时今日香港的年轻人要白手兴家那种渺茫，又或者要上车买楼但是又没有父母资助等等的情况，都可以用蜀道难，难于上青天来形容的。成语新闻。